今天要去做一个比较难的事情，就是要带2岁的宝宝去医院做一个喉镜检查。起因呢，是因为轩轩在很专注的做一件事情，比如说玩一个玩具的时候，他的呼吸声会有鸣音，不知道是喉咙上的问题还是气管上的问题。还有就是睡觉老打呼噜，所以我们这次来都来西安了，就决定在西安的医院里面给看一看。这会儿他还挺开心的，一会儿估计又要变成小哭包了。去问了一下医生，医生说怀疑是先天性的喉软骨软化综合症，然后要做一个喉镜进一步的检查。行，那有游乐园了。人家说先去给洗鼻子。哦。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不打针。一来医院就哭。一打开医生办公室的门就开始哭了。看没有吧？你看小朋友都没哭吧？哥哥都没哭吧？不疼。对，不打针。每一次来医院都是这个样子。刚才给做了一个鼻腔冲洗难得很，要把腿给夹住，胳膊夹住，头也要按住，防止它乱动好了，完了啊！上面写着每次检查需要2名家长协助自动化啊。轩轩也不要闹啊，咱们都得进去。肯定的啊。怎么了？刚才怎么了？宝宝真勇敢，真棒！好了，小慧，这个报告还有半个小时才能出来，你带娃去下面那个游乐场玩一玩，放松一下心情。行，你这个摇摇车伞的哄一下吧。啊！加油，宝贝，妈妈在这看着你啊。哇，真棒！看这个好不好？行。哇，再来一次吧，好不好？再来一次啊！行。加油！加油！哇，抓出来了！抓到了！大象。对，喜欢吗？彩虹糖，提前把糖都买好了，给哄一下。哎，在医院给小孩子做检查了，就是五花大绑，小孩哭的也特别的伤心，家长也不忍心，但是也没办法。还好结果是好的，颅骨没有软化，发育的挺好的，就是有一点那个腺样体肥大，可能和最近的感冒有关吧。医生让我们回去吃点药，然后2周以后再去复查一下，再观察一段时间。现在来附近的商场了，早上给轩轩做检查都没有吃饭呢，吃不吃啊？哦，点了2份石锅拌饭。好吃。是不是好吃？刚爸爸没有骗你吧？这个米米好吃，还有玉米。心情恢复了没有？恢复了。恢复了，又是一只活泼可爱的轩宝。